biu。这3伏天也是真够厉害，一大早啥都没干，都已经满头大汗，浑身湿透了。这个天气要是没单坐在车里面等单，不开空调那真是够煎熬的。之前我看罗显平他们装的注射空调非常舒服，今天我也要装注射空调了。大家好啊，我是蜗牛，今天要装注射空调了。本来说口袋里没钱，想再忍忍的，但是女朋友大手一挥，给了我装注射空调的钱。她说我装了注射空调，她也可以享受。钱到位了，肯定马上装了，安排。这个发电机的架子我在装水箱的时候就已经把它装上去了，现在只要注射空调一装，线一接就可以用了。开到这个地方来好一点，这里阴凉点，等下装空调的话，师傅也不会很热。我约的是上门安装的，这个师傅估计还有半个小时就到了。这个就是我的注射空调了，个股红色的，这是我特别嘱咐他给我带的这个发电机的这个线，因为我那个只有发电机没线，别人送的。这一套空调贵啊，一体机的，一套下来要4000多块钱。还不带发电机，要是带发电机的话，一套要6、7千。但是这个牌子的空调在广东这边卖的是最好的，而且质量也相对来说口碑比较好。罗显平也装的是这一款，所以我就跟着他们的路走，就装这一款。这个东西我还是相信跟买车一样，1分钱1分货，什么都可以错，但是钱它不会错。等一下估计就要在这个位置这样切一个大洞，然后把注射空调装上去。希望师傅的手艺不要太差，到时候漏水的话就麻烦了。本来有一款不用切顶的分体式空调，像家用空调一样，那个空调还便宜，制冷效果也是一样的，因为它推出的更早一点。但是我这个车装不了，因为我这个车驾驶室是低顶的，而且这个地方不规则，没办法装挂机在这里，所以没办法，只能装这一款更贵，而且还要搁顶的注射空调。现在师傅要先给我把这个顶拆掉，拆掉之后，然后在上面开始挖孔。这个防水一定要把我搞好一点，不要漏水了，到时候麻烦了。搁这个顶呢，我最担心的就是漏水了。我也是犹豫了好久才决定要搁顶了，毕竟这一台车好好的，你去给它搁个顶，不好看呐。这个机子拆开就是这样了，红色的，跟我这个车颜色刚好匹配。这个地方就是出风口了，这一坨线就是接到电瓶上的。售后呢不要钱，过保之后也是可以维修的。这个机子质保是1年，1年之内坏了漏血肿啊，什么漏水啊，什么都不要钱。之前我看女汉子在拼多多上抢了洗车机，我去看了，只要9块9就能秒杀苹果12，华为、小米都能抢。抢购链接就在我的评论区，朋友们点击抢购吧。开始切顶了，好心痛啊！试一下这个线，看行不行？这个接头，我感觉应该是差不多的。行吗？可以，刚刚好，这个接头刚刚好配上，割的不是很大，就割了一小块这么大的铁皮。先搞一圈泡沫，给它垫一下，打个底。这个条子只是一个辅助作用，打这个胶才是最关键的。打了胶之后，它才不会漏水。好大一个窟窿，好大一个洞，看着好心痛啊！初具成型了，现在这个铁皮把它留着，可以做一个盾牌，挡子弹。这个空调里面靠的就是这2根铁杆，4个螺丝把它固定住，然后最后再把这个装饰盘装上去就可以了。内机装好了，现在走线了。这个线从这样驾驶室这样走一圈过来，然后再从这个底盘这样子过来到这里。有打驾驶室的话，这个线路就不会受影响。他用的这个线好纯铜的，比我家里装修用的那个线都还粗，这个承载能力应该很强。现在就接这个发电机的走线。不是吧？还没装好就要开始下雨了？等一下，现在只要把线路接好就大功告成了。这发电机拿来我还没试过，不知道是不是好了。开了，试一下。好，现在在运行了。这个雨是下的刚刚好，刚刚装完它就来了，不早不晚。开机，按一下这个就可以看到电压了，还有24.2伏。通过手机小程序也可以控制它。这里是温度、风速，然后模式、开关，还有电池保护设置，设置成22.3伏，它低于这个电压就会自动断电，这样车子就不会打不着火了。现在我调的是20度的温度，最低的风量。这车里面已经非常凉快了，跟我这个车子原车的空调是没有什么差别的，一样的凉快，还是非常的 very good， 非常的不错的。水箱装好了，注射空调也装好了，现在这台车就是一个移动的家了，以后可以带着女朋友没事出去流浪一下，以后不管是跑到哪里，不管是1个人还是2个人，都不用再找酒店住了，这样跑个几个月下来，住酒店的钱省下来，就够买这一套空调了，我觉得还是非常值得。我这个车因为有导流罩，装了注射空调完全看不出来，完美。